新娘站这里好好好甜啊，当然不是了，因为是慈善夜之前比较反人类吧，因为经常会有活动邀请我们俩一起出席，然后我们要尽量的避开，然后就算遇到也得假装不认识。每天都在有好事发生啊。今天的慈善夜就是一个很好的好事啊。你应该是学霸吧？我是学霸中的学渣。我啊，我就是学渣中的学霸吧。你应该经常写吧？我们的法宝是什么？爱爱爱。